7月9号，中共官媒齐声吹捧习近平山西之行，一句为山西把脉指向，仿佛他成了唯一能指明方向的领袖。习近平在百团大战纪念碑前献花，留下那句熟悉的口号：咬定青山不放松。但这一次，他到底是对山西打气，还是对自己壮胆？就在这场山西自嗨秀的背后，全国却深陷通缩与债海。中共7亿只监控摄像头下，是人民被压缩到喘不过气的现实。物价下滑，债务飙升，经济持续失速，连官员都不敢喝咖啡，公务员不敢聚餐。群龙无首的中南海，留下的是一场没有方向感的国家。今天我们就来看看习近平这趟山西行，是展示政绩，还是高调走夜路吹口哨？这个被称为改革试验田的山西，是否正揭开中国式现代化最虚妄的一角？这里是大时局要闻透视，我是王真。中国官媒新华社7月9号头条报道了习近平对山西的考察，称中共18大以来，习近平多次来到山西，给这里的经济社会发展指明方向。7月7号至8号，习近平再次到访，为山西进一步把脉指向。官媒透露，今年是“14·5”规划收官，是“5·5”规划谋划之年。山西是全国第一个国家资源型经济转型综合配套改革试验区。习近平鼓劲说，咬定青山不放松，坚定有序推进转型发展。中共央视也报道了习近平的山西之行，并将中国式现代化放在标题。这些报道渲染了习近平山西之行的重要，淡化了习近平从中共权力中心被边缘化的处境。有眼尖的观察人士注意到，习近平到山西有走夜路吹口哨，自己给自己壮胆的嫌疑。习近平到百团大战纪念碑献花圈，情景非常讽刺。账号中国非官方新闻7月9号在社交媒体 X 平台发文说，视频中习近平给百团大战纪念碑献花圈，百团大战消灭日军46380人，而日军华北治安战记载损失467人。算一算也对，中共把日军以1当百，不正是46000多人吗？自吹自擂是中共的家常便饭，可这种造假的作风用到施政上，吃苦的就是中国老百姓了。中国国家统计局7月9号公布的数据显示，中国生产者价格指数同比下降 3.6%， 降幅较5月份的 3.3% 有所扩大，已连续2年多处于负值区间。中国6月 PPI 同比下降了 3.6%， 降幅较5月份的 3.3% 有所扩大，这说明中国的通缩压力有增无减。中国经济正经历最痛苦的时期，伴随中国经济的衰退，中国人的腰包正在缩水，负债率却在上升。英媒《经济学人》最新报道，中国居民债务占中国国内生产总值的比重，从2006年不足 11%， 升至如今超过 60%， 接近发达国家水平。研究机构龙州经讯估计，目前可能有2500万到3400万人已经违约，如果再加上逾期未还的，人数可能在6100万到8300万之间，占15岁及以上总人口的 5% 到 7%。 这两项数字都比5年前翻了1倍。在高企的青年失业率和房地产低迷的背景下，情况可能会继续恶化。这就是说，中国很多人都陷入债务危机，他们不得不面对认钱不认人的债务催收人员。一些欠债破产的人想到一个在社交平台上吸引流量赚钱还债的方法。以上海千禧一代的丽丽为例，她就职的软体公司因现金流困难停发工资后，她陷入债务危机。她欠网络贷款平台3万元，为了还债，她在社交账号上用短视频讲述自己的负债经历，但还是没火起来。据说一些最受欢迎的债务 IP 有数十万粉丝，有的人甚至在比谁的债更多。我欠了1000万，我欠了1个亿。这就是习近平中国式现代化老百姓日常苦难的冰山一角。中共官员的日子也不好过。最近，中共政府推出严厉的外出吃饭请客规定，禁止聚会、喝酒和吸烟。地方做法为表现忠诚，
互相攀比谁的措施更严厉。有些地区公务员必须24小时禁酒，工作聚餐人数不得超过3人。各种受惩罚事件层出不穷，聚餐和聚会成了公务员毛骨悚然的事情。有公务员说，他们甚至不敢进咖啡店。社区媒体更充斥避免摄入陷阱的指南。有人建议拿起筷子前先自问3个问题：和谁一起吃饭？谁付钱？在哪里用餐？如果各付各的，至少保留收据和电子支付记录3个月，以防被举报。经济学人6月报道，中国的经济通缩本来就非常严重，如果中共这种严厉政策持续下去，中国餐饮业可能更加难以生存。因为政府机构、公共部门机构和公司的支出估计推动餐饮业收入的1半多，这些群体的支出下降 10%， 将使餐饮业的收入下降 5.2%， 并导致中国整体零售额下降 0.6%。 日本投资银行野村经济学家表示，新的紧缩措施将打击餐饮、烟草和酒类行业，高阶餐饮服务可能会受到最严重的打击。中共政府官员和国有企业员工约占中国城市劳动力的 18%。 中国零售额增长预计会从2005年前5个月的 5%放缓到下半年 3.1%。 由此可见，习近平的手指向哪里，哪里就一地鸡毛，目不忍睹。他有着强烈的不安全感，就逐一强化了中共的安全控制，结果把中国变成了一个大监狱，每2个人就有一部监控摄像头。网络安全研究机构 Comparitech 引述标准普尔旗下的 IHS Markit 估计，2021年以来，全球约有10亿只监视摄像头，中国的天网计划占了7亿只，以 14.2 亿人口计算，平均每1000名中国人便被 494.25 只摄像头监视，差不多每2个人有1只摄像头负责监视。在150个被研究的城市中，中国位列全球最多 CCTV 城市榜首。拥有最多摄像头的城市是上海，有1507万只，其次是北京1117万只，重庆898万只，广州735万只，天津727万只，深圳、南京、成都、西安及武汉444万只，最少摄像头的兰州也有近170万只。然而，监控摄像头的数量与罪案和安全没有关系。在安装最多摄像头的上海，罪案率是 27.5%， 而最少摄像头的兰州，罪案率较低，只有 19.61%。眼下，习近平本人的日子也不好过。据海外博客作家君君陈诚7月9号发表的文章说，群龙无首是中国老百姓大好事，却是当权者的最大的坏事。如果绝大多数政客们天天如履薄冰，提着脑袋过日子，想不到哪天得罪了哪位，吃饭的家伙就得还位。现在习大权旁落，各方势力角逐正酣，问题在于最终中国会走向何处，这才是大家关心的事。习近平去山西，有人说他撞了阴气。他在百团大战纪念碑前静默的那天，正值夏天，却雾气弥漫，这很可能不是什么吉祥的兆头。百团大战是中共编造粉饰的虚假抗战故事，而且大大碰出了彭德怀的眉头。而且川普的手指可以说是金手指，所指之处都会有好事发生。习近平亲自指挥的那只手却不同，指向哪里，哪里就会烂尾。这里是大时局要闻透视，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，请订阅、分享并打开小铃铛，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，在黑暗中点燃希望。